我们现在准备来剪各位的第一盏光明灯，好吗？啊，大家慢慢就回来哦。哎呀，哎，其实我也是常常回来大甲这边的、啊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你们再打开这个，你们的这一盒，这一盒上面是不是有个小盒的？这里有没有？我都帮你们留红色那一个，其他的我没有留。标准的应该会有三个啦，就是我还有那个黄色的啦，还有一个绿色的，好，但是我帮你们留红色的，因为这样各位会比较清楚。来，那你们稍微观察一下哦，你把这个 LED 灯拿出来，有没有注意到脚位？有没有？有长短脚？灯底卡对不？你们以前有没有用过 LED？ 有。有哦，那就没问题了，所以我不用讲太多。请问长的是正极还是？阳极，我讲的都对嘛，我说正极或阳极嘛，好，开玩笑哈，所以来我们看一下，如果你要点亮你的地盏灯，看一下这边。好，那我们刚刚呢，你看我们把那个脚位的部分，脚位部分你可以观察一下，就我们旁边这里有了哈，旁边这边都有贴纸，对不对？现在是比较小一点点，哦，比较小一点，不过没有关系，两边你可以找到。我们现在就是短脚位切到 GND 就接地，然后把它接起来。那你硬体接好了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回到软体这边，所以你可以顺便了解一下我们刚刚的你写的有没有问题哈。你看我们在这里，首先你把那开发板叫出来之后，开发板的种类是不是选好了？我们透过 WiFi 是都预设的，那你就把你的 ID 就放进来。但是我们刚才已经有做了，所以其实你可以直接用 copy 的，把右上角那闪电用 copy 的。因为说真的，用打的，就是有人不小心就会打错，因为 有些字刚好会比较容易混淆的哈，所以你用 copy 的。好，那再来就是说，哎，你需要做一个动作咯，因为我们已经插上 LED 的，所以你要告诉他，我有一个装置进来咯， LED 进来了，可是重点在这个脚位，我们现在用的是 D2， 哦，不是上面这个5，所以你脚位有对了就 OK 了，哦，就 OK 哈，所以我们到这边，你看，我现在在这边脚位。这个，那我刚刚这个 ID 我就从上面直接 Ctrl 加 C Ctrl 贴过来。那我们现在并没有做互动，所以很单纯，我只要把它设为，哎，比如说你是 on， 这样，那我们 play 一下，有没有？我这边就亮起来了，对不对？好，这是很单纯的。当然你要做闪烁，刚朱建老师讲的，哎，你要做闪烁也可以。这边我先把它丢掉，这里。反正你找哪一个都在这边，有一个叫做闪烁，那闪烁你会发现，哎，它有两个哦，一个是单纯只有闪烁，另外就是说我闪完了要做什么，有没有？好，所以如果你不做什么，你就直接把这个丢出来就好了，就接着，这样就可以。好，这个是最简单的。那么有一个比较特殊，刚刚老师还有考一下说，哎，它要几秒，等待几秒哈，在左手边你可以看一下，在我们的这里。有没有注意到这进阶功能里面有一个叫等待？哦，你可以选择，哎，比如说我闪了两秒钟之后，我等待几秒钟，我才继续做下一个动作，那你就可以点一下这个等待，里面是不是有好几种？单纯等待的你就用这一种。那如果你要等待晚了之后，每等待每几秒就执行一次，哎，有没有一种回圈的概念就出来了？好，就类似那个概念哦，因为各位之前有学过，所以这边我就不用讲太多。这样有没有比较清楚？那有这样的概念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往下一点点，因为刚刚这样子是比较单纯没有互动的，我现在要有互动的，好像按钮开关一样。我们来看这一个，有没有发现这边我们的网页互动区，我们就来换成叫什么点击灯泡，也就是你滑鼠按了这个之后，我才要叫它亮，那我再按一次就把它关掉。好，那这里呢你可以注意一下，一开始我们通常会先把它的状态就设为 off， 对 off。那你另外一个要留意的就是在这边，我直接进到这边来哈，你看一下这里，你从右上角这里有没有一个叫烧杯？好，这里有一个烧杯，你把它点一下之后，这里可以切换。好，你把它换成点击灯泡之后呢，有一个地方不一样，哪里不一样？在这里，你看一下哦。当我换成点击灯泡，你看左手边这里。最下面有没有发现这里有点击灯泡的积木跑出来？
也就是说这两个是互动的，你今天换成不同的就是互动的类型，左下角这边的积木会不一样。好，那你看我们现在呢就用这个方式来，我先把它丢掉，一样这里接好了，我们就先把我们的 LED 把它先设为 off， 就先把它关掉，就一开始的时候我先把它关掉。好，那么等到我点了，你看我点离这个点离灯泡，好，点到它了之后呢，我就执行做什么，你可以说哎，它如果是 on 我就变 off， 如果是 off 就变 on， 但是有一个比较快一点的叫做状态切换，有没有看到一个叫状态切换？所以我们家里面有时候按钮开关也有一种是这样，你按下去就开，再按一下是不是就关，就是跟那个概念一样的。好，那有的是你要这样往上叫打开，往后叫关掉，所以如果你要做这种双向开关，我就把它丢进来，所以我们就测试一下咯。来点下去，你看点了，这里是不是亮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我再点一下，我应该把网页放到旁边，来再点一下，对，我这边就按掉，这样了解吧，这样是不是就有互动了？刚刚那一种是完全没有互动的，所以你在这个互动测试区这边你可以稍微设定一下哦，好不好？给你先试一下。